2020年12月11号，江苏警方接到了一起报警啊，是关于诈骗警情的。受害人周女士反映说，家中的宠物狗丢了之后呢，她就在微博宠物领养粉丝群看到了一则免费领养小动物的信息，看了这个小动物的图片之后，哎呀，瞬间被萌化了。随后呢，她就跟这个相关的博主取得了联系。后来跟我讲说，她是在外地。但是如果狗狗要那个送过来的话，肯定要出一些托运费什么的嘛，这个我就已经说了，这个费用我是可以给的。宠物狗免费送，托运费200元，这看起来还算合理，郑女士很爽快地付了第一笔钱。然而让她没想到的是，接下来各种名目的收费一笔接着一笔。她就跟我说拍了照片，然后说是在那个寄的快递门口了，就说要笼子还有狗粮在路上吃的，然后我也就转了130给她。送过来的话有什么运检费安检费什么的要600块钱，但是心里是有一点点疑惑，但我还是转给他了。就这样，郑女士一共给对方转账1340元，可是等了几天宠物狗没收到，这名网友还将郑女士拉黑了。虽然案件损失不算大，但是接到郑女士的报案后，警方一直没有放弃对收款账号的侦查。分析出这个嫌疑人刘某某是陕西西安人，并且有多次作案的这个嫌疑。后来我们就出差将其抓获归案。经过我们侦查讯问，这个其这个对自己的犯罪行为供认不讳，一共交代了这个5次诈骗的过程，这个合计诈骗金额有6000多元。目前犯罪嫌疑人刘某某已被警方采取刑事强制措施，经积极沟通，包括郑女士在内的5名受害人被骗款项6000余元已全部追回。犯罪嫌疑人刘某某实际上他并没有这个有这么多的宠物的资源，好多图片都是从网上搜集过来的，然后发布给受害人来实施诈骗的。送宠物是假的哈，骗钱才是真的，涉及到财务方面的事儿，各位一定要慎之又慎了。